辣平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蘑菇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炫彩刀糖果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萝卜刀。摇摇鸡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草莓巧克力，彩虹棒棒糖，小蘑菇糖。